我们现在来学隐函数求导法，就是 implicit differentiation。首先，我们要说什么是隐函数。隐函数是我们通过一个方程，然后给出这个自变量和因变量之间的关系。通常的情况下，我们给定了一个方程 f(x, y) 等于零，或者 f(x, y) 等于常数。那么给出的这个关系 y 是 x 的函数，这样的函数我们叫做 implicit function。例如说 x y 等于一，那我们知道 y 是 x 的函数，我们也可以把它写成 y 等于 x 分之一，我们可以解出来。但是这里是用一个方程给出来的，我们这个叫隐函数。有时候隐函数可以把它写成显函数，那这个叫做 explicit，这个叫做显函数，或者说写成 y 等于 f(x) 这种形式叫做显函数。那么有些隐函数可以把它 y 解出来，可以得到。它关于 x 的一个表达式，但是有些并不一定。那例如说，sin x y 加上 x e 的 x y，例如说平方，等于一。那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把 y 解出来，或者解出来会非常复杂。那对于这种函数，我们怎么样去求它的导数？它的问题是它的 problem，也就是说，如果说 f(x, y) 等于零，那么怎么样去找 dy、dx？那它的做法，它的这个方法，我们就是我们把方程的两边，把方程两边，求导，关于 x 求导。那么我们在求导的过程中间，我们把 y 看成是 x 的函数，我们利用这个衬入，这是我们基本的做法。我们方程两边关于 x 求导。把 y 看成一个中间变量，或者是看成 x 的函数，我们利用衬入来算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那么如果说 x y 等于一，我们求 dy over dx。我们用英语写啊，第一个例子。那我们看两边关于 x 求导，那我们看左边是什么呢？左边 x 乘上 y，那我们就先用 product rule 乘法的法则。看着两个函数相乘，那么 x 的导数是一，那再加上 y 关于 x 的导数是 dy
dx， y 关于 x 的导数啊，这个这里你不能直接说写成是一，不能直接写成是一，因为一只是关于 y 的导数。那我们可以先，我们可以看 dx y， 我们可以先写成 dy dy， 再乘上 dy dx， 用这个乘入。但如果说是我们发现，如果说是这种，那我们可以写成 dy 的平方 dy 再乘上 dy dx， 这是乘入，那么这是 ry dy dx。所以在这个过程中间，我们把 y 是看成 x 的函数，因为我们是求的是关于 x 的导数，你不能说 y 的导数就直接是一，那不行。那右边是零，那这里我们发现，我们就得到了一个新的方程 ，x dy dx 等于负的 y， 所以 x 是啊，所以 dy dx 是等于负的 x 分之 y， 对，是等于负的 x 分之 y。那么对于这个隐函数求导，我们y 关于 x 的导数可能会含有 y， 那么我们就含有 y， 我们就写成 y。当然说，你可以把它的 y 的表达式通过这个写出来 ，y 是 x 分之一，那你可以写成是负的 x 平方分之一，那跟我们直接求导是一样的。但这个是这种对隐函数，有时候我们是没办法写成。这个样子的，有时候我们的一阶导数里面它就是有含有 y。 那我们来看第二个题，如果说 x 平方加上 y 的立方等于一， x 平方 y 平方，这个方程也可以把它也可以去找出 y 跟 x 之间的关系，但是需要用两个函数来表示，所以我们要用显函数表示出来的话，我们求出来并不是很合适。当然上前面我们这个例题，我们可以用显函数的方式来表来求导，例如说 y 等于 x 分之一，你两边求导啊，就是 y 的导数就是负的 x 平方分之一。但对于第二个题，你要把 y 写成 x 的一个函数的话，那你就会发现它需要用两个函数来表达，所以直接换成显函数的方式来求导并不是很明智的。那我们怎么求呢？两边关于 x 求导，那么 x 平方就是 2x，y 平方就像我们在上面已经这里已经推导过了。那么 y 平方，那么先对 y 求导就是 2y， 但是 y 本身还要关于 x 求导，那么右边是零，所以我们得到的结果是 dy dx， 这是 2y 啊，等于负的 2x， 那两边我们把两边除以 2y 是等于负的 y 分之 x。 这是我们第二个题。那我们刚才前面讲过的，如果说是 sinxy 再加上 xe 的 xy 的平方，好，等于一，那求 dy dx。 那这个时候我们求导这个方程根本就没有办法把 y 解出来，那我们去求它的 y 关于 x 的导数，那只能够用我们隐函数求导方法。那我们先对直接对 x 求导，
sinxy， 那么首先是 cosxy， 但是里面我们先用复合函数求导，那先是 cos， 那 x 乘上 y 就是 y 加上 x 乘上 dy dx， 那再加上第二部分，那么这是两个函数的乘积，先是 e 的 x y 的平方，关于 x 求导等于一，再加上 x 乘上 e 的 x y 的平方，那么这里面又用复合函数的导数求导法则，啊，先是看成 e 的 u，u 等于 x 乘上 y 平方，那么 u 关于 x 求导，首先是 y 平方加上 2x y， 然后 dy dx， 这是右边等于零。那我们把有 dx dy dx 的项，我们把它全部放在一起，这是 dy dx， 那就是 x cos x y， 那再加上这里一下，就是 2x 平方 y， 然后是 e 的 x y 的平方，把其他的项都挪到右边去，负的 y cos x y 减去 e 的 x y 平方，再减去 x y 的平方 e 的 x y 平方，然后把 dy dx 求出来，这是等于负的，那是 x cos x y 加上 2x 平方 y e 的 x y 的平方，这是 y cos x y 加上 e 的x y 平方，再加上 x y 的平方 e 的 x y 的平方，这是我们用隐函数求导法。那我们最后再看一个，如果说 x 立方 x 立方加上 y 的立方等于六倍 x y， 我们求And the equation of tangent line at point 3 of the graph， 对于这个方程的 graph， 它的图形啊，在这一点处我们求它的 tangent line。 那我们说求 tangent line， 我们知道在这一点的 derivative 就是它的 slope， 那我们用 slope point form， 我们就可以就是我们所谓的点斜式方程，我们去求得出它的 tangent line。那首先我们要求 tangent line， 我们就要先求它的 derivative。那么我们首先对我们说是两边关于 x 求导，关于 x 求导，那我们得到的是 3x 平方加上 3y 平方，然后是 dy dx 等于6倍的 y 再加上6倍的 x 再乘上 dy dx。 好，那我们可以先给 dy dx 先求出来，先求出来再代值，或者先我们先代值再求都可以。那我们可以先代值，那么三乘上九就是27加上27 dy dx 等于，这是
x 等于三 ，y 等于三，把它带进去，等于十八加上十八 ，dy dx。那我们挪一下，啊，就是九倍的 dy dx 等于负九，把这一部分放到右边来。要放到左边，然后把常数全部放在右边，所以 dy dx 等于负一，所以我们得到这个 equation， 这个 tangent line 的 equation， 就是 y 减三等于负倍负的 x 减三，当然我们可以写成slope intercept form。是 y 等于负 x， 那么这边加三，那么加六，啊，这是我们的tangent line equation。当然，这两种方式都可以。当然，我们还可以写成 x 加 y 等于六，这个叫做slope。这个是 slope point form， 这个是 slope intercept， 这个是叫做 general form， 任何一种都可以。这是我们求切线方程是对应函数给出来的这个给出的 y 依赖于 x。的情形，那我们求这个 tangent line， 求这个切线方程，那么一样的，我们要先求导，求了导，然后在这一点带上这一点的值，那就得到是在这一点处的这个切线的斜率。